Hello， 大家好，欢迎又来到了点阅率最低的 Q&A 时间喽。其实我不懂为什么在看完了影片之后，大家问题常常这么多，可是又不愿意看 Q&A 这一系列的影片，因为大部分所需要的细节跟疑点都会在这部影片中被得到解释的。这种情形似乎又跟在 Light 不太一样。有加入我们官方 LINE 的人应该都知道，我们常常在礼拜天的时间会推出一些小知识的 Q&A， 像这种小知识回想其实就蛮不错的，可是在 YouTube 上面却不太好，太诡异了吧。不过没关系，我做影片从来都不是为了点阅率而生的，只要是重要的东西我就会坚持做下去，你们是打不倒我的。卖啦。好啦，相信有在持续观看我的影片的人，对于保养的知识上面应该都有一定程度的认知了吧。我们今天就来看一看到底在实际操作面上面会有怎么样子的问题吧。其实关于洗脸的部分，前阵子有个小天使帮我把大家的问题都统计起来了，我会把这份资料呢放在资讯栏的下面，如果你们有兴趣的，或者是你有在洗脸影片中提出问题的，都欢迎去看一下这一份表单哦。另外有人提到说，他照着我的洗脸方法，虽然粉刺会掉，不过他脸上会冒出一个小点点，红色的。这种情形呢，大部分是因为你的洗面乳出了问题。记得要用温和型的洗面乳，就是那种洗起来清爽，不会紧绷，也不会滑滑的，然后是很干爽的那一种，但是同时又是属于保湿度高的洗面乳最为适合了。也不能够是添加了水杨酸等酸类的洗面乳，因为用我的洗脸方法其实已经是属于一种深度清洁的洗脸方法了，它会使我们的脸部稍微变得比较干一点，如果这个时候你再使用酸，你的脸就会变得更干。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我说我的洗脸方法是不适用于干性肌肤的人使用的道理。那如果你的粉刺也已经得到了舒缓，你也可以慢慢的降低使用我洗脸方法的频率，比如说你是一开始天天使用的，你也可以慢慢的变成两天一次或者是三天一次这个样子。那至于在粉刺的影片中呢，有人提到说酸类的产品到底要怎么使用。原则上酸类要达到最大的药效的话，应该是在洗脸之后的第一步就要使用，然后后面的保养品就尽量避开这个擦了酸类的区域。但是如果这样子的使用，你的皮肤会容易受到刺激，以及比较容易脱皮的状况发生了，那么你可以在酸类之前先加一道化妆水，或是精华液，或是凡士林，之后再使用酸类，就会比较舒缓一点。当然这样子的使用，你的酸类的药效就会打一点折扣，但是也不可能到达完全没效果的作用，毕竟也不可能挡得这么的彻底啊，你又不是涂石膏在你的脸上。再来有人问说，如果你已经擦了 A 酸了，还能不能够再擦果酸？我个人其实是很不建议这样子做混酸的行为的，除非医师有特别的指示，不过我很少很少听到这个样子。因为混酸的风险其实还蛮高的，你们有没有听过一种酸类叫做王水？就是那种腐蚀性极强，在新闻里面有时候会听到的那种命案现场所使用的。它是怎么来的？它其实就是混合盐酸以及硝酸所得到的。所以酸类混在一起使用啊，它会变成一种新的性质，除了会更具有危险性以外，结构也会更不稳定。因此在脸上进行混酸实验的，我个人都认为这是一种毁容行为，请留给你的情敌去尝试就好了。再来下一个问题是，低浓度的酸类是否可以当成保养每天使用？答案是可以的。高浓度的酸类呢，基本上因为它是治疗的效果，所以我不建议长期的每天使用，可是低浓度的酸类是可以的。那至于什么是低浓度的酸类，根据每一个酸类它的浓度是不一样的。比如说杏仁酸好了，你可以买得到了大概是 5% 到 30%， 那么在 15% 以下的，我们就会称之为是低浓度的杏仁酸。而水杨酸呢，大概 0.5% 到 2% 你都买得到，所以 1% 以下呢，我们就称之为是低浓度的。至于 A 酸呢，你能够买得到的大致上都是 0.1%， 没有什么选择。所以各个酸类你能够买得到的浓度数字高低是不一样的，想要知道更多的，你就可以利用 Google 去查一下你希望得到的酸的资讯哦。好，最后呢，就是这一个，到底有没有人看得出来这是什么啊？竟然有人跟我说这个是中国功夫大鹏展翅，很难过哎，这明明就是蜘蛛人啊，你看照片，然后旁边这一个也不是什么芭蕾舞，拜托，这是钢铁人。你说你留言的那一个人，你是不是故意冲康我？你说。拜托，我到底哪里像啊？我不相信没有人看得出来，我不相信。
如果有电影公司想要找我的小木人业配的话，拜托欢迎跟我联络。然后如果有任何的问题都欢迎留言在下面让我知道，那么我们就下次再见咯，拜拜。不会放弃的，下一次我一定会再变换一个姿势，一定让你们猜得出来。